只有密码正确才能启动电梯。现在出发去寻找宝藏吧！哈哈哈，他们头上的密码都到不了宝藏楼层，我看他们怎么找宝藏。我的密码是5，先去5楼吧。好，密码正确，到达5楼。宝藏，宝藏！啊，还是大猩猩！大猩猩就不要姐姐，快跑！幸好大宝反应快，那个猩猩也太吓人了。可恶的汉姆王，他也没说楼层里有危险啊。我们继续走吧，我的密码是3楼，我们去3楼。密码正确，到达3楼。这次不知道会不会有危险，我先去看看。哎，这次好像没有危险。啊，什么戳我？啊，好疼好疼，我跑。大宝，你没事吧？有点疼。不过还好，我跑得快。看来这层也不是，要不去大宝的9楼吧？只剩这一个密码了，宝藏肯定在这里。好，电梯去9楼，密码正确，到达9楼。这次我去探路，大宝休息一下。啊，是草坪，好像没事。你们快出！啊，我爱大先生，别打我，好疼，我跑。白雪，外面是什么啊？你受伤了吗？我没事，是豌豆射手。这下咱们找不到宝藏了，3个密码都不对。是啊，这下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啊，什么东西？2，这怎么会有个数字？大二姐姐，这是从你头上掉下来的。难道我们头上的数字是可以动的吗？如果是这样，那咱们就能去其他楼层了。大二姐姐，我的3给你，5减3可以到达2楼。好，我的2给你，2加2可以到达4楼。啊，太棒了，我们快到这2层楼去看看吧。密码正确，到达2楼。电梯去4楼吧，2楼都是锤子，我都看到了。密码正确，到达4楼。啊，是狼，电梯快关门。这栋楼一共10层，我们还有6、7、8、10楼没有去过。6楼可以用，用我的3加上白雪姐姐的3。大宝真聪明，6后面是7，7楼该怎么去呢？5减2等于3，但是5加2等于7呀。白雪，把你的加号给我。加号减号也能换吗？给你。啊，真的可以换。我们先去6楼和7楼，一层一层排除。密码正确，到达6楼。这次我去。啊，好的，大棒棒糖。啊，掉下来了，好疼。看来也不是这一层。电梯去7楼，密码正确，到达7楼。恭喜3位玩家找到宝藏。哇，居然是在7楼。我们赢了，太棒了。小朋友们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